美利坚的民间有个传说，玩跳房子的孩童只要不小心踩到地上的裂缝，亲妈就会马上夭折。Oh my god！ 老爹看着顽皮的女孩，叮嘱她不要再玩了。可女孩就像没听见一样。这次她喊起关于父亲的顺口溜，只要踩到线上，亲爹的腿立马骨折。小镇最近新开了自动洗车机，男人开车路过，看到别人的车洗得锃光瓦亮，再看看自己脏了吧唧的黄车又被鸟拉在玻璃上，他想都没想开到了入口。此时他犯起了选择困难症，标准高级豪华和超干净到底选哪个呢？不如试一下超干净看效果如何。黄车被推进之后并没有什么异样，可前方突然降下来一堆小果人，咣当一下全都趴在车子上，并用屁屁疯狂磨车子。男人都快傻了，自己是来洗黄车而不是来洗黄车的。好在小果人马上就完事儿了，可下一项更牛掰，竟是小果人滚轮。他原本以为这就完事儿了，顶部又降下来一个肥肥的小果人。Well。男人正坐在海边眺望远方，一只海鸥着陆跟他说着鸟语，反正也听不懂，倒要看看这小玩意儿想耍什么花样。善良的海鸥先是叼来一片吐司，男人诧异的时候，他又叼来火腿片，一个回转掉头又叼来生菜一叶。此时看着已经很有食欲了，再加上西红柿和些许蜂蜜芥末酱，最后盖上顶部的吐司，一个三明治就搞定了。看来世上还是好海鸥多呀！正准备饱餐一顿的男人想不到，海鸥给予他这些是想跟他换样东西。万圣节的傍晚，两个熊孩子来到男人家讨要糖果。男人是整个街区最抠的人，每次他给的糖果不是最难吃的，就是要过期的。两个熊孩子一琢磨，不然就来整蛊一下这家伙。经过商量，他们决定用生鸡蛋砸男人家的窗户，蛋液粘在木质的墙面，非常不好清理。男的发现之后，自然恼羞成怒，他开始破口大骂。一只出来觅食的蚂蚁看到了墙上的蛋液，蝴蝶效应到底有多可怕？这原本是美好的一天，郊外的空气总是这么的新鲜。小鸭子们在草坪上自由自在地寻找食物，一切的一切还要从老头的大热狗说起。由于挤了过多的酱汁，香肠一个抛物线飞到了路边。一大清早，汉堡店准时开门，可却安静的能听到心跳声。不耐烦的店主走到门口，发现两边店里的客人都在排队，并且还有专门的小红帽进行指引。店主稍加思索，想出了一个绝妙的计划。他斥巨资买通了引导的小红帽。